有一种爱叫有缘无分，却永远牵挂。这种爱爱得太辛苦，爱得太卑微，就像喉咙里抢着一根鱼刺，拿不出来咽不下去，因为牵扯而不舍，因为思念而心痛，因为现实而分开，因为相爱而牵扯。当你爱上了这样一个不能在一起的人，才知道生命里有种东西叫无能为力。无论你的生活怎样的荒凉，它都无动于衷。这种爱忘不掉，甩不脱，那是一种撕心裂肺的痛。世间最美的风景，不是诗和远方，而是你心爱的人在别人的身边。这种有缘无分的爱，只能去思念，只能在心中牵挂。当眼角的泪水在流过时，也只有自己能体会其中的感受。当心中的痛苦在流血时，也唯有自己最懂得那一份心酸。爱情就是这样，明知道相思苦，又要去苦相思。不管以后见或不见，那份爱始终都会深刻在心里。这种感受，当初只恨别相见恨晚，如今却再也不复往来，比渐渐两个人感情变淡而分手要难受得多。人生路上人海茫茫，心爱的人在哪里，心就在哪里。这一种感觉说不清，夜道不明，特别是在黑夜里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眠。无论是在忙里偷闲着想，安静时候也会思念。不是不爱，而是很爱很爱，不是不联系，而是思念到疯狂。有一种爱叫放手，为爱放下天长地久，把这份没有结果的爱变成一生中最甜最美的遗憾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